哇，太好吃了，好烂糊了。哇，整个吃太贵了。太好吃了。老乡了。第一次吃，里边有粉条，好像还有酸菜呢。
这个蒸爆吃不知道里边啥样了，咱们给它切开看一看。咦，我的妈呀，听这声音都不咋地，不知道里边是不是黄的，我感觉一股黄的味儿呢。老贵了，比那个普通西瓜贵多了，黄色的，咋这么空啊？酸，没啥味儿，不如红色的西瓜好吃。这个比那个红的贵好几倍呢。不建议大家买这个，有沙。